上一条做300几米，那么伊个广告很大滴啊啦吼，即嘛一份地头50万左右尔。所以你讲要征收土地，迄嘛无偌济钱啦，300几米尔。伊算起来，真现有了8米。包括工程费才1万啦，大概是1万。啊，最主要是你工程费问题。当时设计1万的时阵，是因为伊有牵扯到拢高价，对不对？300几米拢高价。所以重要是伫这个工程费。对，迄阵当时恁有估计，大约估计时阵讲，伊1万是因为规条拢300几米拢做高价啦。那么我也认为是讲，应该免做高价是可以完成的，主要是说我们六合期吼会当。好难走，我相信以迄个高楼吼，是不是把它加宽一点？我认为这应该是有机会可循的。这我当然了解一下。最主要是讲无做高架，往往恐惊是会影响这个排水啦。这咱我当然做些检讨。这条我是望讲咱有时间来回看一下，好唔好？嗯。好，局长。那么第二件吼，就是讲市长，这是阮六家吼，较早所留落来啦。哦，较早留落来。一条是伫咱的蔡汉的意思吼，即、這个啊复兴街一条吼，就是伫较早吼啊，即拢一早仔囝尔啦，一早仔囝，但是一早囝就是讲较早所留落来，变成我咧迄圆箍仔遐吼，即圆箍仔遮其实讲的吼，即个部分遮啦吼，即、這个部分遮其实讲的是干那迄块厝的关系尔，啊，迄拢无足长，是毋是讲伫迄个部分哦啊开车的时阵拢两台车无多少闪啦？安尼好无？迄、那个吴议员，那民众有赞成，我才甲你答应来甲你拓宽。好、哦、好，那么就是民众沟通的问题，互你负责。好，因为即我来讲吼，即民生街甲复兴街拢一块啊尔。那么即个民生街即块拄啊，就是蔡阿安医师的对面遐啦。迄搭他都无十间厝的，会跨度的，会长度的啦。我计因为即摆吼，因为你伫咧市区拓宽，惊一个拆落人的厝，上惊是惊即块。对啊，但是民众会当接受。无意见，因为你这个话讲几下摆。对对，因为我讲，因为这经费拢无介济嘛，啊，因为你田市区吼，一个街道既然两台车袂当相闪啦，啊，第二点嘛，唔是讲介长介济钱。所以讲，迄个吴议员，因为我直接甲你答应，就是讲民众若无意见，好，感谢市长，伊若支持，吼，啊，咱就来编预算来拓宽。好，感谢市长吼，安尼感谢啦吼。那么下来去就是讲。局长，讲局长吼，这条路就是咱的区南68啦吼，68线，啊，这条吼，一路是上蛮咧歹啦，这条路啦，这条路是上咧歹的啦。那么是不是咱局长这边才应该当去甲正式看，想看有啥物改善方式？这条应该是我管议会时我嘛捌讲过，县议会就说啊，啊，这条路到即马有改。有改善的，就是讲一小一小扎啦啦，一小扎啦。那么是不是讲咱个个来加强来个处理一下啦？局长，你甲看安那一撮，这撮应该你足清楚的吧？是，阮这伫古阿港边一条路啊。68，我印象是已经有改善几遍啦。对，路底那像一直无好吼。伊规基底都是做歹。即阮会过继续，阮来改善。对，咱来看是不是讲啊？来个一地，如果一地改善了，是毋是改善一地？吼，你甲看迄拢做歹的路呢？好唔好？本来看在来做处理。对。那么，搁基础刷落去吼，这地吼，这地就是迄个中卫区吼，这条较早是两条水沟排做伙的啦。那么这条的时阵哦，咱已经有做一个干部局、地震局去做一个研讨。这条的改善吼，当时引起迄个咱的陈世平科长吼，因曾经有探讨过这条路。这条路是算较早是。两条路中是排水沟啦，啊，起码已经有够歹，曾经拢有人徛在吧？你看中遐有白白，迄就是拢布，用水泥布。那么这条路就是凹凸不平很大。那么曾经在徛在吧做些人的时候，伫这条路拢嘛摔倒啦，拢嘛摔倒。那么事实上真真正正是有够歹歹了，对啦。那么为着这条路，是不是讲我原底为了我们的？财政问题，我嘛足不爱讲去改善这条路，但是一直有非常多的徛在他妈的做事人，这条路摔倒去啦，这条路是凹凸不平的啦。那么在凹凸不平的中间的时候，那么甚至这条是未来要开外环道路，但是这条要开外环道路，可能要开到这的时候，可能爱搁上爱少爱搁几啊担啦。我相信这应该你足清楚啦。所以我认为，咱地震局局长，甲咱公务局局长是不是讲当时？
在十月份、十月十几号的时候、十三号已经有协商过，就是讲这条的淡马沟，让咱干部局来出，那么港籍，让咱地政局来出。好，这我相信咱陈世平科长因有经过协调，是不是？我们会来把它落实一下，有啥问题无？如果我们公务局局长这条的路来让咱出淡马沟，那么地政局来出这个港珠，你甲看有啥问题无？我都无，局长。我甲委员报告啦吼，其实这条路吼，当年是六家公所吼，是用迄个扩大内溪的吼，把中一条水沟砍起来。但是水沟砍起来，它没有很扎实的去做这个配合啦吼，啊，所以会造成说这个水沟上面的会较变成较软 Q， 所以会怎讲无讲介好行啦吼，啊，其实这条吼。我们曾经因为它是在农地重划区里面啦，我们曾经去跟中央要争取是不是用吉耀农水路去做了，但是农委会的人来一看，哦，这条十几米，它不是农路，它就不补助了啦，就不补助了啦，因为这条人讲真正要完全改善可能要千几万啦，啊，新贵湾地地震局的能量来讲，它可能在整个执行上会有问题啦。啊，不那十月的时候，原因就是说，目前有损坏的部分哈，我们来做一个初步的改善啦，哈，来做一个初步的改善。啊，可能若要规条要走哈，可能经能力上会有点问题啦。但是，即马就是讲要用补的尔啦。那么报的时候，为了要减轻，他拄仔你讲的问题哈，所以曾经有协议过，他妈刚好咱干部局来出，工钱让咱地震局来出，应该无问题吧？尤其这条免得像你讲千几万，因起码就是讲尽量要加，是不是把它报一遍啊，铺一遍啊啦哈？那么工钱应该是无偌济啦。哦，免千几万，免你开啦。我知。那当初报一个这部分，我会含工局配合来处理。就对，你看那公职啊。诶，这阮来交地政局来接合。对，因为你已经有伫地方吼有承诺讲，就是料理来出，那么工钱来地政局来出，所以我直接啊，当然我相信咱最哪里的立场一直对这件代志吼是讲真久啊，所以甚至拢有协商过，所以你甲看应该没什么问题吧。当然你今仔讲的就是讲吼，阮的迄个立场是真要义的啦，吼，真要义的，希望讲是毋是讲 OK 无问题啦。是啊，那有啥问题无？是，阮来交地政局吼来做回来处理你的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好，请坐。那我们下来就请问一下那个农业局局长吼，啊，局长，起码就是讲吼。咱百姓拢非常期待全国区域计划这个修正案啦吼。那么当然，我相信咱台南市较早县的台南县拢是会使讲是以农为主较济嘛吼，所以幅员也相当大。那么有真济不适用的，所以咱台南市的这个农地资源分类分级，我相信这你应该嘛足清楚，我之前嘛佫有讲过嘛吼。那么问题出在什么地方？甲议员报告吼，即摆现主持迄个农委会执行者吼，为着配合迄个国土计划的即个计划法的即个推动吼，啊，当然咧啊，即个调算讲吼，咧做迄个相关的即个准备工课，啊，要甲未来吼啊，即个特定农业一般农业区、特定农业区加农地吼，做一个整理吼啊。做一个迄个分类啦吼，啊目前迄款的迄个农一、农二、农三、农四迄啊吼，诶目前拢是迄个根据讲过去的资料做一个套会尔，啊至于讲国土计划法吼，大概从现在开始一直到明年六月啊这一个时间呐，哦要去做调整，但是市长也曾经就这个事情哈来跟各局处哈来讨论啦。啊，那目前来讲，可能也面临了很多问题啊，所以这一个部分哈，恐怕是还没有办法完全定案，因为事实的一个情况哈，有
跟原来的那一些譬如说特定农业区，大部分拢是重规的啦。啊，一般农业区可能就是过去的无重规，啊，有的无水路，啊，个吼，近有当时啊有一寡去工厂啊啥，都有变动啦吼。啊，这个部分吼，议员真关心，我们当然会配合相关的局处吼来做一个迄个配合因来做了吼。这个修正案，全国区域计划修正案，我相信这是不是要内政部营建署？嘿，这迄个都发起。我甲议员报告啦吼，因为这案确实迄个全国区域计划关键景在做的时阵吼，其实大概这个问题就已经有发现，就是说因中央站10年前吼做的这个农地资源调查吼，当年很多都是用套图的方式，也就是说。从之前对进前的特定农业区的图面，加上水利会的水路图，就去做一个初样，啊，就去最后完成这个特图了吼。看40年前开始咧做区域计划的时候，是逐笔调查，诶，做法是无同的。啊，阮是感觉这个做法，老实讲，看现况可能会有真大的落差。就像头先这个徐局长讲的，有诶水路有啊，但是早就停管啦，无定已经停管几十冬啊。但是伊在内嘛是阁是，安尼就变作讲，咱足侪即个多面上的特定农业区跟现况，属实落差足大。啊，所以甲市长报告过了，市长嘛就足明确指示，希望即个地政、农业、都发三局，一定要做一个联合的作业，好，最好是配合地方的公所跟水利会，再做一个彻底的清查。而不要说只因应这一个说中央啊，希望明年6月之前就一定要全部提报出来。那因为他有留一个附带条款的，讲你若确实有困难，爱提甲中央提报，讲你这爱延期。啊，所以市长是希望大家爱做一个详细的调查，唔通讲到时做出来这图面，看现况是有足大个落，足大个错误的时阵呢，颠倒的吼，咱这个农民哦，感觉讲这个真不满。哦，这点我是。这许局长他意思嘛是讲，未来呢，会透过这联合的作业，啊来做一个详细调查了，开向中央来提报，啊不要急在这个时候马上就去做。那么这区域计划的修正，你看真的，一般的咱来做多久的时间？伊即马是安尼吼，中央因为即马改做国土计划法吼，伊每年开始是补助各地方政府，各地方政府两冬的时间，搁落去做国土计划调整。哦，啊，但是东部伊是要求地政局爱去做即个土地编定的即个变更，啊，所以即个部分我得嘛把握未来即一两冬，较紧甲即个详细资料做一个确定，较来做调整。所以到时是搭配阮的国土计划，哦，啊，佮未来咱大台南城市要发展所需要的空间做一摆调整，啊，莫讲急就咱明年6月一定要去完成这件事情。因为我相信你嘛足清楚，咱台南官员的土地真济嘛，你知道？是。那么真济中间的时阵吼，有真济拢无重划土地，甚至无水路、无农路，是。拢嘛共划作特定农业区呢？局长，你应该足清楚吧？我了解。这应该你台南官的，你要做局长这下久，应该我相信这不是干我讲的啊，校长在议员嘛在讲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一直感觉讲这是存在的问题。那为什么我们要把那些土地荒废掉呢？对。又不能耕作。是啊，无水路，无农路，袂造钱，放你遐旁。是，那是不是把这些土地要去怎么去把它活化呢？是啊，所以阮是透过国土计划的这个规划，我们从现在的都市计划，还有未来发展需要的腹地，在这一次的国土计划里面，全部先把它预留出来，再来配合这个优良农田的划设的调整，两个一起搭配，卖讲予咱未来都市要发展的空间，全去缩白掉的。因为这特定农业区以后大概限制会很多了，几乎上面都没用钱嘛，你先做清楚吧。是，这我希望讲，是不是讲我们要想办法去替在地主大家去解决这困难呐？啊，无我甲伊讲，这大家拢做埋怨的啦。是，为什么没有充分的农地，啊，无农路，啊，无水路，甚至要建造拢有困难，安尼拢是特定农业区，完全都不能使用。刚才安尼讲，
因为伊无水路、无农路，根本要种植就是困难的嘛，这应该你做清楚吧？那么如果当然，我相信百姓嘛做清楚讲，这个土地你改为做特定农业区，连变更使用都袂使。我相信这应该你做清楚的啦。所以是不是讲我们也要替咱的地主、咱的老百姓去想，解决因的困难？啊，无像因干那吼一直在埋怨我们市政府的无能。我相信这是埋怨的呢。是不是這樣說？未來應該透過局處的聯合作業，加上公所跟水利會聯合作業，再來做一個整體性的了解。對，所以我剛剛說，在我們都會局也好，地政局也好，農業局，我相信這是你們三局式的問題啦，不是單一的問題，也不是農業局問題，也不是地政局問題，這三局要把我們台南市所有一些無路用的土地，就是說不能種植的啦，幫他們解套一下，好，是不是說有其他用途？我相信这是很大的问题，好不好？请坐。那么局长，农业局长，我要请教一个问题。我们的这个农地啦，农地在技术工业的农地是不是会分挂制？有会分挂制吗？我请教一下。技术工会，技术工业啦，就是讲阿公阿祖所留下来的技术工业，这个农地是不是当分挂？我的印象之中，就是那个农业发展条例之前，在修正之前的共有的，那一些土地，是可以分割。那分割有没有限制说你多大地爱挂到多大地？我必甲你讲，如果一块地有四家当啦，内底有四十几个人啦，大小无限啦，吼，从这头住阿祖留落来嘛，吼，那么爱四十几个人，那么这个没分瓜子啦。这个恐怕我应该是地震这边哈，他清楚。地震局局长，请问呢？因为农地它有最小的分割面积有没有最小的分割面积？有没有？你不用瓜子上细地嘛。是啊，所以我知影建地是瓜子，农地是地瓜子的呗。没办法做农耕，没办法。你要收税地，伊就派征收嘛，所以他有这个规定嘛。对，所以我一直在强调问讲，是不是会分挂钱？我先请教你这個问题。好啊，假设讲话可能有三分啦、啊，话有一分啦、啊，甚至可能嘛有两个人一分呢。所以我在请教讲，农地分割有没有分挂？是不是有讲哇？你一人挂开无偌济，无偌大面积是袂当挂的，有没有？有，嘿，有限制。对，有限制。安尼根本讲来就是等于无多分挂嘛，无你讲四家的时平均。四十个人平均都不是分地啦，是不是？啊，话有占较低啊，啊话无啊，话一两可能无一分啊，可能话五年尔嘛，不一定啊。所以我们来问讲，是不是有没有设定可以分割？对啊，所以这个可能要个案来检讨了哈。可能照你这个，你这个案例哈，可能无多一人挂住一地啦，哈啊，也许是可以说哈，部分的人还是维持共有。如果说七分较细，你维持共有。也许还可以啦，好，可以维持共有，就是等于你讲啊，经营不到分瓜嘛。他还是要就是说，农业发展条例修正之前是共有的农地，哈、哦，才可以。而且技术工业哈、哦，你技术工业的部分哈、哦，它是不是技术工业已经清理完毕了？清理完毕变成。个人的共有的部分，这部分可能我爱过来探讨啦。对，所以，可能是你的讲，就是有困难度啊咯。对。好，请坐。那么有困难度的时候，假设讲我比较来讲，这块地是我的经营，比较来讲，我代理的经营。那么持有共有人，好，即马有些很空的地，就是安那，有四公顷的土地，有四十人的人共有啦。那么这是一般农业，一般农地哦。那么一般农地的时阵，伊去甲饲鱼啊，迄自古早就饲鱼啊落来，你知影无？那么我相信农业局长你很清楚，一般农业区你要饲鱼啊，敢是爱去申请，是不是要申请？是，如果你要养鱼的话，哈，那养殖登记证，哈，在民国65年，区域计划法实施以前。就是存在的一个遗址哈，我们这边还是可以发给他，从来之使用。65年以前，65年。所以
敢是六十五年，我唔知啊哈。诶、欸，区域计划吧。对，区域计划六十五年前，以前就会当发落你啦哈。对。但是即马目前就是面临一个这個问题哦、喔。就是讲，好，是唔是六十五年？唔知，因为迄是技术工业留落来，顶代留落来哈。所以是唔是六十五年？唔知啦哈。那么当然现在去查询是不是调空照图六十五年以前是不是就有嘛？对不对？就是用安尼俩嘛。无因为留落来，一代人嘛唔知啊。对。那么即马目前面临就是讲，好。结果咱农业局要甲因罚150,000地政局，讲违反使用。那么我请教一下局长，一般农业区，我相信应该是作为农渔牧嘛，那个可以使用嘛？对，对不对？养鱼是可以，嘿。好，如果他是为了即马想要甲变更啦，嘿，但是要变更，是不是他有面临这共有的土地？是不是？那么共有土地，你讲爱？一半以上的人来当因啊，才会当申请做养鱼啦。那么伊要去对起23粒因啊来当呢，一半啦。当然，这是个案，对不对？个案的一个问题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我今麦在讲的意思，讲我希望你们农业局也好，地政局也好，您来做清楚，它是一般农业区，更何况伊是技术工业，你们为什么讲要改开发？甩个开发讲。一家以上要罚150,000，所以这款情况我感觉是非常没有道理的。今仔日如果他违反使用，只不过是因为伊是技术工业，伊足侪人要等伊来要申请，伊有没申请啊？好啊，你讲要申请，伊嘛要申请啊。但是伊要去对客23粒因啊，一地主来给你申请呢？那像这款情况呢，我认为呢，是不是我们要放宽？伊是一般农业区，甚至改饲鱼啊？农渔牧为了就是因为技术工业无啊多，这个问题你看咱们帮他解套。洪局长，你要回应是不是？那个洪局，我报告议员哈，当然一般农业区的农牧用地哈，它要做养殖使用是要经过一个叫做容许的程序啦。对，你要申请。哦，要向农业局去申请容许的程序嘛哈。啊你一块地哈，你一块地，你要变更使用哈，要变更使用哈，要变更使用，当然要经过土地所有权人的同意啦哈。啊，土地所有权人，即马就是讲，你咧用的人，你要去，你应该会知道土地所有权人是谁嘛？哦，啊，所以你应该去主动去找这个土地所有权人出来哈。哦大家都会协调，因为你找到他也不一定愿意，就是说，因为也不知道违规人是谁嘛，哈啊，所以刚才讲过，就是说，是不是65年之前的，我们可以套当时的地籍图来看看，啊，是不是65年之前的啊？啊，如果65年之前的，也许就比较没关系啊，但是套出来可能已经套过了啦，因为这个好像已经划过了嘛，哈。套出来可能就是在65年在当时哈、哦、是真正的农牧用地，是后来才去挖的。啊，后来才去挖的，当然它有法令上的规定，必须要经过容许使用才不罚嘛。哦，啊，所以这部分嘛是讲地主你爱家己提出来申请啦。哎，对啊，但是我知影就是一定有困难度嘛。那么困难多，我一直在强调的是讲，它是农渔牧使用嘛，啊，有的时候都有这困难嘛。那像这种情况，咱改法干有什么意义？我去请教一下，对不对？他又不是违反使用，他基本是讲，因为伊要申请的时候，都无法度去找遐济人出来。今仔也许我相信这是难度很高的啦。40几人要去找20几人，即卖时代唔比古早讲，大家拢住哩，砖卡拢大家拢连做伙。讲安尼无法度等，因为即马四散去人，你要去找人，这真正真的是有困难呐、啊。所以我认为讲像这款代志，我们市政府应该要网开一面，甲法界感觉一点意义都无。因为他又不是违反什么，违反使用，基本也容许上他没有申请，是因为伊都拄着这困难多嘛。所以我讲这甲法干有理啦，我要甲来问这个道理尔啦。这有道理吗？这个我报告议员哈，我相信依照现在的这个，不管是地政的资讯系统，配合户政的资讯系统，应该人是找得到啦，
应该人是找得到了。局长，我讲，如果我相信，像你讲讲找得到可以申请的话，伊嘛不要你发啦。你曾经甲发过一遍六万啊啦，六万啊九万啦，对不对？一定有甲发过啊啦。对。那么是我即马刷入去一堆人，拢要甲发十五万，因大家拢惊啊喷惊去咧。你敢知？所以嘛无得分割，面临就是你讲的农地无得分割，遐济人嘛，免哪挂，会挂开不一分啦，几厘啊尔啦。还免他挂，所以像这款代志，我认为你们要去思考一个逻辑，是不是？我讲过，往开一遍，一进去真在起义啊，你啊，嘛甚至嘛一般农业区又不是特定农业区呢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一般农业区都可以用农渔牧使用的，基本是容许讲一个月申请。我上水小嘛，讲较紧的，做水灾以后淹了了，你要补助，我无了无申请，未当补助你啊嘛。但是你敢应该甲开发吗？我讲敢无道理。我来一眼报，一眼什么叫做农渔牧？我请教你。我来一眼报告了哈，是某些部分哈，我们可以跟农业局合作哈，帮你找出到底其他的所有权人是谁嘛，哈，这个关联用这关联用倒吹嘛，哈，啊，但是他同不同意是要他自己本身土地所有人去同意。好，啊，不你人弄个吹吹啊，哈，人我来透过。根本都无到吹。所以我的直接来讲吼，我希望讲这件代志，我来协助啦。麦讲了一次，你讲这我足认同，我嘛就在说这都是你讲要替迄个找下人出来，甚至回去自己找个机会来协商一下。我来协助啦，但是要看他个案的状况是怎样啦。啊，无这真正来讲，我感觉无意思。我尽量就是说叫我们里面透过这个系统，看能不能协助这一个部分啊。但是要不要同意？申请容许使用，还是要看他个人的关系。好啦，啊，这件代志吼，这法律代志，我看稍微吼，去想一下解套的办法啦。好，好不好？请坐。那么刷入去吼，农业局局长，你应该做清楚。咱即马目前的畜牧界啦吼，我相信这应该你应该嘛知影啦。知影。我嘛不甲你讲过啊。那么这面临的问题，你要替人解决，你敢有一套办法，市长？咱台南市即马无化学厂啦，请坐，请坐。我即马要甲你讲咧，讲咱即马无化学厂。那么无化学厂的时阵，拢依靠屏东、嘉义迄边。请教咱一个台南市遐大个农业的所在，你甲看，你甲看上即个情形吼，互因畜牧界袂感觉足非常惊吓吗？目前面临的问题。一天要讲的是二三十吨的害死亡的禽兽的物件，你来看一天有二三十吨，咱拢依靠外湾区，甚至又这么遥远。像这个问题，如果人啊一天的时阵吼，好啦，屏东嘉义人讲无爱，互你入去就对个啦。请教，局长你讲要安怎处理？咱本地吼。有一间迄个专利的这个化学厂啦，吼，啊，伊1803年10月，吼，因为违反空污法，遭迄个勒令停工啦，吼，啊，所以咱家大概一天吼30吨左右的这个必需品啦，吼，咱就送去其他管区，甚至于到屏东啊这边来，啊，当然这代志吼，市政府这边家嘛。非常的重视啦，吼！啊，即摆就是讲，今年，吼，咱今年迄个10月27，咱环保局，吼，伊有召开即个这样，伊个固定污染源许可加即个申请复工的即个计划啦，吼！咱即摆就是讲，后手，吼，即有三处的迄个审查会，即摆过来，吼，就是用书面，吼，来审查。都会使，吼！啊，即摆现主席原来有请迄个中山大学吼做老师吼，啊，甲顾问公司来甲伊协助即个书面的资料的修正。啊，等好即个若确实拢无问题吼，啊，咱即个环保局这边家都已经予伊复工啦吼。啊，所以即个化学厂的即个问题吼，市政府这边家的专利来甲伊斗相共啦吼。啊，所以这个工课吼，我市政府嘛非常的重视啦吼，而且这万科林吼近期内还会持续啊吼来推动这个工课。好，
当然啦，感谢你局长哈，我一直咧强调的，就是希望你，不管是关在迄间，你要去辅导他也好，对，啊是你爱个另外去找一个所在嘛，我紧，但是这袂当无做的啦。是，这个蛮重要。这讲诶，用笑你知影，一个台南市、其他市，既然上去是一个屏东，一个是管区的所在，你袂感觉这真的是可以一笑天下吗？人啊，讲一句较歹听，啊，恁迄落物件拢要载阮家落啊，人啊，多了袂瘾，让你来，你看你要如何处理，对不对？所以咱应该家本身爱有迄能力，才去做这個工作。所以你要做这個工作，以前是毋是人啊不敢动以前呢？咱爱家什么上准备嘛？敢毋是安尼讲？咱嘛袂使讲哇，一工拢干啦依靠别人呢？什么代志拢袂使依靠别人的啦？爱靠家己嘛。所以你一定爱，你应该足精神去从这件代志去落实。好，你讲原地有一间被停工啦，你要怎么去辅导他嘛？是不是？我相信这中央有经费，人家讨呢？应该你做清楚吧？是，中央有经费，人家讨来，为什么咱不甲讨来？补助来，咱家做一个呢？等于说，咱的烦恼路是拢中央补助的吧？意思同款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咱袂当不在意呀、啊，好唔好？好，阮家。这件代志，我相信这是确保家的人的非常担忧的所在。是，所以伊拢甲咱讲，为什么咱台南市拢爱去依靠别人呢？难道我们真的这么无能吗？是不是？好唔好？好，这件我希望讲也是积极一点啦、啊。好，较积极的吼。我相信吼，卖予咱的所有的百姓一个确保家的人非常惊啊！有一天的时阵动起，伊要伫倒？甚至如果咱若还是就地建屋的，我相信因在咧修的人，应该物件嘛较袂去坑哦害去啦。我相信这你应该比我清楚啦。是迄海鱼是足臭的物件嘛、嗯？那么如果伫就近的时阵，因为了成本，为了清运的成本，我相信因会较勤快去收收去嘛。嗯、啊，伫短时间内把那些东西收掉的话，我相信就不会产生防疫的问题。我相信这你应该蛮做清楚啦，对。是不是？所以我相信这袂当去忽视他，啊，好好去办，赶快技术要让他复工呢，啊是讲。我们市政府嘛有一套的办法，甲中央争取经费，咱家来做一个。咱先对迄个权力的这个复工吼，这方面来努力啦，吼。当然，我希望你积极一点啦，好不好？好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么，各一点的时候，两位主持人，我之前有甲你讲过吼，阮六家红小湾运动教研区这个问题吼，我相信市长嘛有认同啦吼，但是我有甲你讲过啦吼。咱的六甲里的六甲区，所谓里长里面也同意，我无意见啦。是，但是我希望讲，如果因地方无有意见的话，我相信你卖强行，安尼好唔好？好，你有办法，你甲苏东海里长大家拢答应。嗯，啊，无你忙现有我不依哦，我有甲你讲过哦。我了解，了解，好唔好？好，你若到时现有不依，我是真正会抗争，会带大家来抗议哦。是，你有办法去甲说服因海里长，大家拢认同，我绝对没问题。好不好？好，这点爱特别要注意哦。阿妈，请郭议员哈啊，甲阮到沟通啦，哈。将来啊，即目前咱即摆因为开发的面积是2.1公顷嘛，爱做迄个环境影响评估啦。对，我即嘛是要干呐，一直爱强调。进前会议我都甲伊讲过。我希望，当然我一定我甲伊讲过，我没有异议啦。对，地方的发展也好。你讲要做教育园区，让人来观光嘛，无要紧；来做教育嘛，无要紧。我都能够理解，但是我一定该强调，你爱我都办法去疏通阮十二里的里长，无意义。哦，我那做好。我希望你能够让他们签署同意书啦，好唔好？安尼我较无代志啦，无怪怪是我叫名啊，无一块好，不一定呢。我甲迄个图案哈啊，拢做差不多好写了，啊，将来进入迄个啊里长的沟通啦。对，所以我一定该强调哦。我希望他们如果同意的话，希望他们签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无到时的时阵哦，真正会现我不意外讲哦。好。好唔好？好的。好，请坐。下去，我要请教咱的民政局局长哈。咱较早，请坐。迄、那个较早的时阵，进前咱是为了补办寺庙登记，是不是还有机会呢？即卖因为就是有一挂寺庙，迄阵当时对不着车班的啦哈。那么是不是还可以再？有这个机会啦！啊，甲议员说明啦吼，是顶一间啊开放寺庙补办登记啊，实际上啦吼，来登记要想要补办的啊，到目前为止大部分
应该是讲绝对的大部分吼，拢无法度来完成啦。啊，所以内政部其实对于这个啊，是不是要阁继续阁开放，因嘛一直在做研究。啊，这个部分其实啊，是内政部嘛开过几本会议，针对这部分嘛一直也阁去做探讨，到底这个啊寺庙保办登记的部分有要阁继续无啦？有要阁继续无？这个部分因也阁去讨论啦。我相信希望讲吼，你去到内政部开会，你一定爱去甲因顶头讲，咱阁给因机会嘛。但是就像我们的那个工厂临时工厂登记一样嘛。是，但是我爸爸也何议员了解个讲，实际上是过去啊，顶一波的这个登记内底啊，大部分的这寺庙拢无法度来完成啦。就算咱何有这个补办登记的机会啊，以真侪因素啦吼，包括土地啦，包括这个建筑物啦，等等啊，因要去处理的问题真侪啊，所以大部分的这个寺庙实际上啦吼，地目是不是有问题？地目变更是不是有问题？每一个个案，每一个个案的情形拢无啥共款吼，每一个个案的。我估计，嘛，伊有法度去解决土地变更，啊嘛，可能有法度去做这个建筑物，伊想要补办合法的这个建筑物登记，但是所爱开的费用非常的庞大，啊，伊嘛无法度，所以寺庙嘛无法度去处理，啊，这是较有机会哦。但是真大的部分是因人这个土地变更啊，建筑物想要合法的部分，拢无法度来完成，所以这是因拄到的困难啦。我跟你讲，我相信，希望。啊、所以如果内政部没有容许，我们去办这代志，咱家己无得处理。因为这确实这个相关的问题拢存在嘛，伊相关的问题拢存在，所以并不是讲一时间有法度去做解决的啦。我希望是讲安尼，你俩开始讲拄着这个问题时，到内政部开会的时候，你嘛加欢迎咱的，欢迎咱的新兵啊，好不好？拢一起欢迎，这个一起拢有去欢迎，阿妈拢去探讨，安好不好？好，会当尽量的时间。因既然如果有人要补办的时，那你也了解，要去了解讲伊到底问题出在，敢是地点是土地变更有问题？那么当初我记得还是农业区农地嘛，应该会当补办嘛，敢毋是？伊有上有一定的限制，毋是讲全部拢会使，伊有伊的条件，有伊的条件。当然，我讲人民寺庙有机会是尽量还完成啦。安尼好唔好？哦，啊，所以我嘛，互议员了解实际上的情形啦，吼、哦，是。好，第二点的时候，我阁请教者，阮即嘛，那家迄个纳古塔应该你嘛足清楚、嗯。如果你有去看过，你就知讲，那家纳古塔确实真无乱啊坑啊，啊嘛无人纳古塔坑加现捌的。所以嘛，甲顶边有甲议员说明吼，讲咱即嘛先系甲即个环境做改造，吼、哦，啊，互伊有一个上无是真很主席的即、這个。啊，条件无改好的情形之下，先做一个初步的改善嘛，吼。这顶一摆嘛，予议员来了解讲，咱先把这个空间、甲这个部分先做一个啊，正大的改变啦，吼，啊来提供。其实，局长我来讲啦，这是真正确实无路人坑啊啦。你应该，我甲伊讲哦，你甲我讲啊，无咱即目前台南市内底所有的塔内底人有啥物人坑啊上遐窄嘞？你会使甲我讲，你坐我来看好无？够人真爱看看迄杂类型诶，啊，即个确实，咱就个人来看啦吼。但若因若咧做发挥时吼，你会使去参观一下啦。有啊，我知影，因为即个我去过那座啊。那么遐地理阁遐好，敢真正你敢真正人心吗？其实是迄个位置是非常的好啦。甚至我阁来请教，什么叫竹笋呢？竹笋是安尼啦吼，啊，是即个啊，将主人的环境内底吼，啊骨头糊磨做加油。啊！伊即个大类土地下底啊，互伊主人去甲养起，吼啊！这是植存甲树葬拢将接近，方法拢将接近，只是植存无互伊特别留下即个记号啊，无留下记号安尼。好，你一直拢讲树葬，所以咱是毋是有补助带来偌济？迄个是植存的经费，对，带来即个是咱专区。啊，专用的这个部分啦，吼！啊，当然，因为大家咱下底这个过去的示范工，这个环境有适合无？我讲这个环境如果要做树葬，竹笋我相信应该无人个比较好的所在。咱这个咱是唔盲个改做个较好，对不对？所以，这个我有计划，咱这个啊示范公墓其实进村，我印象中应该是剩三门的款啦。
对啊，孙三，我相信三门时间都嘛搞袂紧。对对对对，啊，所以那无问题啊，所以说这敢袂当做。我要甲议员说明吼，讲咱这三门咱拢有计划。要陆续改签起来，以时间搞，因为这四万公墓一定的时间嘛吼，所以以时间搞了，咱会甲签起来，签起来了，咱这个规个环境会做一个改造。我跟你讲啊，拢有这进程。所有我相信，那加这个地理，无一个比较好的啦。你敢要相信？第一点，后边这个所在可能还个做真清幽啦，这个所在哦对不？真正伊的地理环境是上适当的啦。所以我一直在强调讲，希望还起一个塔塘的坑以外，我家买当做市政的示范区哦，对不对？你看你带来看环境，跟比方较好，你阿公。无咱买。但是你补助偌济，你阿公啊？因为带来迄个详细费用，我爱阁查者，因为已经做一段时间啦，已经咱迄个所在已经是三大件。对啊，第二期1200万，我爱讲讲的啦。啊，你不要花起塔的时候，你嘛做些理由啊。你讲咱即马用10吨的塔，30吨用未了啊？你有甲我讲过这话无？是，是不是？是。但是你面的多，你敢知你的迄、那个纳古贵，你去补助偌济？你讲拢伤济啊？那么你去补助偌济？你阿讲？因为这是每一支塔，伊咱是即马是实际上。我知啦，你甲我讲都已经伤济啊嘛？为什么你个面你个编偌济有算去做贵啊呢？对不对？你讲讲三十吨看未了呢？不，每一支塔的数，不，迄个数量是包括阿未做的数量啊。所以我跟你讲，讲来讲去拢你的理由，对不对？你甲我讲的，即卖已经三十吨看未了，但是我甲看你预算书内底的，你有1800万，1089万6，嘛是明年要做几下补助？还是分布在每一个区内底啦，每一个区内。对嘛？你都阿讲的都已经伤济啊。我有议员说明，你买单去给更多的了吧？我有议员了解，迄个数量是包括阿未做贵位的部分呐、啊。所以我跟你讲，我一直咧强调咧落地生根。大家我相信拢要藏伫家己的苦练，吼、哦，这我一定咧来强调，这我相信足清楚的啦，这毋庸置疑啦。我过来讲你啊，今仔假设你敢要藏阮遐嘛？你嘛无爱啊？你嘛要藏恁的在地所在啊？是毋是意思同款嘛？我讲，你家好好去思考一下啦。该互阮六家都，嘛袂当讲六家人拢是二等、三等的公民同款啦。阮六家人拢爱去看外乡镇、外县市吗？不应该啦，你知影无？我讲这相信大家拢会认同的啦，是不是？一乡一特色都拢在做啊。尤其这是先人要住的所在，你讲叫先人在地先人去住别位，这敢有道理？我相信这无道理啊，好啊，敢。哦，好个，研究一下啦。我相信，我大家因那古塔你嘛再去看卖啊。他的生命纪念馆，你去看讲，到底这敢应该让大家人带你建业的所在？有先人到咱啦，对不对？有恁老爸，有恁阿公，嘛到今仔有你呢。我们希望不要对先人吼、哦、太过无礼貌啦。我认为是安尼啦，你知影？我足重视这先人的代志，所以我相信我是。做乡民代表，甲市议员、县议员、市县长，我一路拢足关心这件代志，所以希望你赶紧考虑一下，好唔好？好不好？我再多和议员了解，其实咱开始六家人骨塔这个部分，你嘛知影讲，真环境无讲介好，所以咱先甲这个部分先来改善和规个环境。因为我讲按照改善，我听咪讲，都已经无位啊嘛，已经有够矮啊嘛，已经有位，全部位含一间迄落无几平的办公室都拢扫出来，对不对？是。有无？啊，迄个真正无你去看卖啊嘛！我假使讲今仔为了树要浪费公币的话，我免跟你讲话啦。这是良知问题、良心的问题，对无？你看做新的这民政局长，敢是给人家的先人带迄个所在无？你家己望心观想看卖安就好啊。我讲上些艰苦，爱听无？局长，去家亲身去行行看看，去了解一下。这个所在我已经去过那抓啊。那么第一点，也反映无遐清。像警车噶，我相信环境地理应该是一流的，包括他都在讲的，这个所在也当做树葬区呢。你也可以辅导他们这样去做树葬呢。你认为讲未来的是树葬嘛？那么议员了解，其实咱对规个园区的部分用心啊，就是要改做好的目标，甲议员同款啦。好唔好？敢斗卡手者会使未？会使无？不，真个是你做啊，真个是你做。
请坐啦。那个公安局局长，咱这边葫芦皮目前安怎经营？我们现在葫芦皮已经有厂商进驻，那标出去了，是不是？标出去了吧？哈，已经进去了，不是要进去，已经都在营运了。起码那为了我们地方的第一点要标出去以外嘛，哈。好，我们去管理它，去督导它，甚至呢。有变成咧，甲反正讲吼，迄个环境袂歹啦，嘛真水啦。但是一寡树啊去风台淹都足济啦。我们又把它。我们是要补一下啦。有，而且明年会有一个葫芦皮的。这嘛变成咧反应的啦。有。啊，我感觉迄个环境做个真水，咱如果没有好好去善用它。有啊，今嘛葫芦皮人玩啊较济呢，啊，今年的菱角节嘛底下呢。我知啦，我所以今嘛就是咧反应讲。树啊，上少嘛，你知道？树荫太少了啦、哦。这个我们来补，而且明年有新的计划。啊，所以这个整个环境都有息息相关的嘛。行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加强一下啦。没有被谁攻，我们好像是遗忘了它，荒废了它。我相信南博嘛，对不对？葫芦皮，那为了地方发展，为了光地方观光，咱冇得用心的嘛，对不？好不好？大家拢有看，未来如何啊啦？好，请坐。谢谢。剩下几秒钟了哈，迄、那个交通局局长，这个咱今嘛迄个马道转运站。做的都不错的了出口嘛 OK 啊啦，这给你感谢以外，但是呢，今嘛目前百姓有咧反映讲，伊出来的时阵吼，甲这个弯过来啊，这吼足短的嘛，几十公尺啊尔嘛，无一百公尺的吧，出来到遐拢车塌里啊啦，所以呢建议讲这条路是不是可以转到前林这条路下去啦，往西边走啦，这是百姓足侪人咧甲反映这個问题，伊讲伊里啊拢干食烟食甲饱啦，好唔好？你也当思考看卖无？跟议员报告了哈，咱麻学路的出口啊，进前大家都嘛欢迎讲，因为咱干阿一个麻加路出入口无够，所以我们才努力把它打通了。对对对，所以这我认同啊。议员嘛，搞阮倒啥？对对，这我让嘛倒谁调对啊？那就让交通局局长说明清楚。咱起码今年10月20号开通进前啊，我们也是有找区长、里长啊、国泰公司，包括客运公司，大家来讨论。所以现在大家建议是由麻加路进，麻学路出，然后用顺时针绕，再到上高速公路。当然，因为咱10月20号才开始嘛，所以咱马光大家可能还不习惯呢。所以我们是不是？而且我们对那个路口啊，我们现在也做了车道的调整、秒数调整，所以这最近看起来是有改善。那我们再观察一段时间，我们再来检讨，安尼好不？议员，因为我们丁各位加凯西娘嘛，我们观察一段时间，我们再来检讨，安好不？好，我们请哈，请交通局局长会后跟吴通龙议员，针对吴通龙议员所关心的这个转运站交通疏通的问题，做一个说明跟解决哈。好，那咱非常感谢。咱的吴通龙议员所做的市政总结，咱即马休困到11:30，继续开会。